嗨，大家好。上节课我们通过社交网络以及网络媒体这两大平台下面的四大阵营，分别来讲了 APP 动营销的一些广告展现形式。那么本节课的内容便是广告投放的核心逻辑以及实操流程。第二是广告投放的常见优化技巧及注意事项。那么希望通过本节课的内容，让大家能够掌握的内容有。对于广告投放的核心逻辑产生一定的了解。第二点是希望通过本节课的学习，结合前面的内容，让大家初步具备完成广告推广、落地执行的能力。接下来我们来看广告投放的核心逻辑。前面讲到应用商店推广的核心逻辑的时候，提到优化的核心是位置和展示。那么再以 ASO 优化为例。影响最终转化的效果的外部因素包含了产品的名称、icon、产品的宣传图、产品的描述、好评等。那么移动营销的广告投放的核心逻辑其实是和 ASO 相同的，同样首先要需要有一定的曝光，那么再到推广的落地页，也就是说俗称的着陆页，最后才是激活和后续的价值转化。现在我们再来看这张图，以陌陌为例，分析广告投放的逻辑影响用户转化的因素有哪些。首先，我们可以想，当一个用户访问浏览到陌陌的时候，前面所提到陌陌的推广展示位，用户首先会看到推广展示，那么这就算是一次曝光。从曝光再到推广的落地页，这其中就会出现一次点击率。那么点击率的高低，就会受以下三个方面的影响。第一个方面是平台用户的属性特征以及广告的展现形式。关于这一点，我想大家都比较清楚。我们不可能在陌陌这个平台上做广场舞大妈 APP 的推广。很明显，喜欢广场舞、跳广场舞的大妈与陌陌这个超级 APP 的用户属性就截然不同。展现形式其实讲的就是位置，它影响到曝光的效果。例如，陌陌的信息流广告和基于 LBS 的信息流广告展现的形式以及算法就不一样。那么刀电通这种基于用户需求和位置的信息，推送的广告内容在用户体验上以及匹配度上，一定程度上也会高于其他的信息流广告。那这样的曝光，随之点击率也就会有所增加。第二点是投放的素材、文案、图片，然后短视频、链接，这些是否有吸引力，是否跟这个平台的用户有一定的相关度，那么这些对转化的效果都会有很大的影响。比如说，一款做直播类的 app，用比较高尺度的美女宣传图这样的素材。效果一定会高于用于简单的产品功能图这样的内容介绍。第三点就是投放的一些技巧，这就涉及到平台的算法以及平台用户活跃的高峰时段、质量以及竞争程度。这里有很多非常的细节，以及对曝光和点击率都有一定的影响。比如说陌陌这款产品。它的使用高峰期，应该是晚上大于白天。那么如果是晚上投放的话，那效果是不是会更好一些？那么这些细节都需要我们先去做一些假设，然后后期通过验证来得到答案。那么讲完影响点击率的三方面因素之后，产品的激活和后续的价值转换，这就需要在投放之前来进行考虑。很多朋友会经常讨论一个。渠道的留存很差这样的问题。那么这个时候，除了用户匹配度这个因素之外，我们可以试着去思考一下，产品本身是否也影响了后续的留存，而非只是渠道本身的问题所在。那么讲完，广告投放的核心逻辑之后，我们再来看一下广告投放的实操流程。前面的产品定位以及用户画像相关的分析，很显然是用于帮助我们进行渠道筛选以及渠道的用户匹配。
那么最终的目的便是实现用户的高留存。那么明确投放的目的之后，大家的第一反应可能应该是下载或者激活。那其实一开始的时候，投放的目的还有可能是假设验证。另外我们知道微博的核心作用是在于社交传播。如果活动的主要目的是用于品牌的宣传，那么有可能在刺激用户传，那么我们前期投放广告的目的有可能就是在刺激用户传播，迎合喜好，而同时就是那么我们前期活动的主要目的可能就是在于品牌宣传，那么这个时候就要在刺激用户传播上下功夫，迎合用户的喜好，让大家乐于传播。那么广点通的核心优势是拥有一些庞大的用户群体，价格上会更便宜一些，定向精准，数据可控性强。那么如果投放的时候，这个时候的目的可能在于获得更多的产品用户。那我们在做完上述的分析之后，就可以进行有针对性的选择投放。细节把控需要注意哪些方面，然后接下来的内容会具体的讲到。效果监控的目的其实很显然，便是通过数据分析来验证素材调整的效果以及渠道的用户质量。这个过程是一个不断试错，然后以及思考分析调整优化的一个循环过程。比如说社交类产品在广点通的 QQ 空间投放，那么这个渠道单独用应用宝的一个微链接来进行跟踪，然后同时做好几套素材，每套素材的转化效果是怎样的，如何去筛选素材，如何去优化淘汰一套素材，只要对每一个素材对应一个下载链接，不断的进行筛选优化以及数据分析，这样之后我们就可以把效果做到最好。除了刚才讲到的安卓分渠道包之外，相关的下载统计 iOS 可以在 ITC 的后台进行查看。那么或者我们可以对接平台的 API 接口，或者一些第三方的监测平台。单一的渠道我们可以关注的数据有CTR， 也就是说展示和点击的一些比率，或者用户转化率，渠道的用户留存。整体投放我们说我们需要关注 ROI， 获客成本，单位时间内的新增。那么这个时候常用的方法就是前面所讲到的AB 测试，用多套素材的来转化数据，来看我们的实现我们最终想要的一个效果。投放的细节把控，首先第一点便是提高点击率。点击率指的是在网页上一条广告打开后被点击的次数的百分比。比如说如果该网页被打开1000次，那么该网页上某一条广告被点击了10次，那么该广告的点击率就是1%。点击成本，因为渠道所采取的是实时竞价的策略，所以优化点击成本最好的方法就是提高点击率。当点击率变高时，同样的曝光也会使得你的出价变得更低。第二点是素材和标题的优化。我们都知道广告投放的核心竞争力90%都在素材和标题上面，剩下的就是看人群以及产品，这就说明90%都是在我们的可控范围之内。之前我们在空间里面看到最盛行的9宫格或者6宫格，现在已经被广点通的新规定所排除。那么新规定的九宫格类型，宫格的数目不能超过4个，不能有对比图的植入。但是所谓道高一尺魔高一丈，它马上就有了一些新的玩法，各类4宫格拼图软件然后都能够给创作带来不错的灵感。这里建立的是电商类的产品在设计素材的时候可以采用横竖型、横版或者竖型，这样的展示效果不仅能够更立体，同时也能够表现多款衣服上身之后的效果。那如果采用一些精致的包包或者小而美的物品的时候，多角度的小宫格展示则会更加吸引眼球，
最后一种是我们很多地方都会用到的一些海报的类型，简约并且能够有料的产生不错的效果。那么关于标题的重要性，其实更多的是体现在网络媒体这个渠道，这影响到用户的点击。那么用户是否点击就会影响到最终的投放效果。关于广告营销方面的内容，然后这里打一个小广告，我觉得李教授的一些文章内容不错，大家可以去关注一下。第三点是下载转化率的优化。点击率和下载转化率是判断用户是否对素材感冒的两个重要参数。前面提到产品定位以及用户属性，那么它的目的就在于在制作素材以及提供内容的时候，避免我们跑偏，导致高点击率却出现低转化率的现象。所以一方面我们需要在做吸引力有噱头的素材的同时，另一方面我们要以最终的目标为导向来做优化。接下来是留存率的优化。留存率的优化主要通过制作更加贴切产品特点的素材，并且通过人群分析，然后调整投放的人群，找到更加符合产品的目标用户。但是不可避免的是，就是当我们的设置越精准的时候，成本往往会越来越高。第四点是投放时间的把控。不同的时间，然后有着不同的流量高峰，就像刚才所举到的陌陌的案例一样，晚上和白天是不一样的。所以在做一些大的投放的时候，大家要注意记录不同的时间，以便为更好的优化调整提供一些数据支持。第五点是安装包的大小控制。安装包的大小控制，它会间接的影响激活率的一些变化，那么这个时候可以通过技术手段来进行安装包的压缩，提升下载速度之后，然后大家能够尽快的下载，那么就会尽快的去打开这款产品来进行体验，那么这个时候产品的激活率也会大大的提高。第六点是服务器的性能。服务器的稳定性以及高性能能够同时，支持多少访问，并且并发，那么以及 APP 的加载速度，那么这都会对广告产生一定的影响。那么以早期的，一款产品，比如说，前2年很火的直播社交类产品，图片社交类产品，足迹，那么他们在一开始的时候，服务器可能就采取的是比较，低配置的。那么当用户爆发式增长之后，导致瘫痪，那么在这一期间一定会损失一定的用户，而且会影响到初期的品牌，这就需要后期大量的客服以及人工去再做二次的维护，会带来一定程度上的额外成本。接下来内容是广告投放的一些注意事项。第一点是账户的广告名称设置，以广点通账户设置为例，然后大家在后台设置的时候，尽量以日期、广告位、终端名称来设置，比如说，然后0304是日期，然后广告位是微信，然后终端是 iOS，产品的名称是 WiFi 密探。那产品名称主要是来针对，同一个公司可能会开发多款产品，那么这个时候有产品名称，后面的数据就会容易被跟踪、被统计。以今日头条广告的投放计划为例，它可以设置为项目的名称以及投放时间、计划序号。那么比如说，WiFi 密探0304-01这样。第二点还是关于数据统计。以广点通为例的话，应用宝的统计的下载量和广点通统计的是可能会存在一定的误差，那么这是因为应用宝只统计通过应用宝这个 APP 下载的用户数，但是广点通统计的用户则是可以跳过应用宝来直接下载的，所以这个时候用户的量级会变得不一样，大家要对这一点有一个意识。第三是地域的定向投放，地域的定位不准，
不准确是每个平台都会出现的一些问题。那么这个问题的出现也可能是因为移动端用户在使用 WiFi 或者移动流量时，地理位置它会随着变进行一些漂移，或者说会跟着网络的供应商而改变。这个大家要注意一下。那么做一下总结，本节课主要讲的是，广告的投放的核心竞争力90%都在素材以及标题上面，剩下的就是来看人群和产品。那么优化点击成本最好的方法，那么就是提高点击率。那么提高点击率的方法，就前面所讲到的，就是，除了平台的用户这些之外，我们就要在素材以及标题上面下功夫。那么本节课的作业便是试着找到合适自家产品推广的平台，并把其相应的参考数据、收费方式、主要用户的人群特征、推广所需要的准备的素材等信息陈列出来。好，谢谢大家，今天的内容就到此结束。